只要一波冻水，一道蓝光闪现，现场的民众一阵惊呼，不用跑到马祖、台南就能看到蓝眼泪。就在台南将军的扇形盐田知名的景点生命之树这里，出现难得一见的蓝眼泪。从摄影爱好者的镜头下，这扇形的生命之树搭配水面上的蓝色光波，就像是一幅画一样，也因此吸引大批民众前往取景，把现场挤爆。夸张，超扯，车只有多而已。人潮车潮从盐田往外蔓延，道路两边被汽车停得满，绵延好几百公尺。而在景点周边的缩时摄影，可以看到一批又一批的人潮用各种角度取景。是这蓝眼泪大多出现在4到6月水温较高的时候，这回罕见在东北季风狂阵的秋天出现。尽管当天出现10级强阵风的国家级警报，大家还是顶着强风前往拍摄。只是这人多车多，就有民众在看完蓝眼泪返家途中发生车祸。车辆故障暂停于机慢车优先道，遭同向车道后方汽车碰撞，居无饮酒。骑士看完蓝眼泪，骑了10多公里，疑似太累了。到七股农场附近时，没注意因为故障停在机慢车道上的白色轿车撞了上去，把对方车尾都撞凹了。但还好人只有轻伤，只是这下他从蓝眼泪，只是现在车祸变成流眼泪了。TBS 英文顾守昌台南报道。